这是极度的汽车机器人 Robo01，它是我们的第一辆概念车，然后它有很多的智能的能力，这是它最与众不同的地方。正是因为它有很多的智能的能力呢，它具有与人交流的这样的一些能力，这样呢让人觉得它不再是一个冷冰冰的车，而是一个真正的汽车机器人，一个 RoboMate。我们这辆车的3个最重要的设计理念是机器人化、未来主义和共情。刚才这个激光雷达呢，是代表了这个机器人化，它能够更好地感知周围的世界，并且能让驾驶更安全。那同时，我们这个车还有很好的语音交互能力。除了这个在车内的语音交互能力，我们超过99%的功能都是可以完全用语音来操控这个车，因为这样的话，在你驾驶的时候用语音操控其实是最安全的。